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老陈。我们蛮久没拍影片了，所以我们呢，今天呢，我就跟我的朋友来一起打排位。那我们现在就打排位了。如果我这部影片我应该会打2、3场排位吧，如果打得不好，不要怪我，因为刚才早上玩了4、5个小时，也是蛮累的。所以现在就跟朋友玩一下喽。好大声，好卡啊！等等，等一下。哎，回来了。刚才网络出了一点问题网络出了一点问题，所以呢，网络出了一点问题，所以我刚才去看了一下我的网络怎么了。欺负啊！雷了，才开一场就那么雷。没手感啊，这一场。卡住卡住！放过我，兄弟！好幸运啊！啥？Nice， 就是这样玩。蛮低的分数。我靠！我靠！我靠！别那么冲动，兄弟，慢慢来嘛，10连杀喽！哦，不错哦。前面雷了点，后面就杀人了。nice，16-4，不错。我们再打多一场排位啊，1、2场吧，再看。快的话就多，快的话就再打多一场。按错。再来。如果这一场
也像刚才那一场这么快结束的话，就再打多一场，就那么简单。我不知道音效会不会大。哪里啊？哦 ，nice。不错。哦，好卡。哦。nice， 7-0。哦，好快。再多一场。这一场不是我们队，红队哦。有点卡。安心耶，对方。啊，好卡，枪都换不出来。哦。哦，好爽。电话有点卡。哇靠！他走这样快哦，走路的那个速度。来了，左边。nice。怎么那么卡？别挡啊！我靠呀！又开始不爽你咯。在哪？
最近系统蛮卡的，如果你的这个N 也好强，如果你的这个网络也很卡的话，那么你基本上就是怎么说呢？看卡到我换枪都换不出来。炸弹啊！看看什么东西没有关啊？哇！哦 ，nice。怎么这么卡啊？Nice， 没人发现我啊。好，那么我们今天就这一局就拍到这里咯，已经打3场了，都满了这个金币跟荣誉。啊，那么我们今天就拍到这里了。那么我们改天再来拍多一局，就拍战队的吧，战队的练习吧。